别想了，勇敢干！今天维修一下排水管，排水管被高温烧融了，然后因为这个高度比较高，只能使用特殊方法。这里使用的管材是国标110×3.2的排水管，然后这样用的话比较结实的。上面我们看一下安装过程。这里补充一下，这只是平台的排水管，然后直排的没有排到排污管里面去，所以使用的这种方式。